I'm a pick. Choo choo, choo choo, choo choo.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要来喂食我所有的动物。首先是海水鱼们，先喂饲料。可以看到它们吃的好开心。我是陈思雨，然后这两只小丑鱼是一对哦。刚刚游走的大只的是母的，然后这只是小只的是公的。然后它们从来都没有要产卵的意思，哎，赞！这条是双色草莓，我妈都叫它冰棒，它超凶的，我不喜欢它。这边是陈思鱼在吃海苔的部分。陈思鱼是整缸唯一会认人的鱼，它超乖超可爱的。你看它的脚都伸出水面了啊！OK， 结束。接下来喂猫咪 Pepper。今天的晚餐是无调味蒸蛋配罐头。今天吃的特别豪华呢。接下来，请享受 Pepper 为我们带来的吃播 ASMR。这里是毫无意义的晒太阳时间，其实真的很没有意义，哈哈！但是它很可爱，所以就拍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快速的帮咸酥鸡布置一个新家。首先登场的是我们的大盒子。然后厨房纸巾，最后是一个躲避屋，再放入一小盆干净的水，然后喷一喷，增加环境湿度，这样就好啦。咸酥鸡呢是一只豹纹手工。然后为什么它叫做咸酥鸡？是因为我原本觉得它的纹路长得很像椒麻鸡，但是我当下忘记椒麻鸡是什么，所以我就说了咸酥鸡。然后后来，我觉得咸酥鸡这个名字也不错所以它就叫咸酥鸡了。注意是咸酥鸡，不是咸酥鸡哦，不要打错呢。现在就把它放回去，让它休息啦。看他那炯炯有神的眼睛，心脏暴击。接下来是第二只豹纹手工鲑鱼。那它会叫鲑鱼的原因，除了因为它的纹路真的很像鲑鱼以外，我也想要纪念今年发生的鲑鱼事件，所以就叫它鲑鱼啦。我真的觉得我很有创意耶，哈哈哈。看它的颜色跟纹路是不是真的很像鲑鱼呢？好，这个光线真有点不太像，但是它实际的颜色是粉粉肉肉的。每天都要帮它换干净的饮用水，避免细菌滋生。
哦，对了，如果大家喜欢爬虫类的话，请帮忙追踪一下我的 IG， 网址会提供在下方资讯栏还有留言区哦。如果你追踪，我会爱爆你，谢谢，拜托。大家跟鲑鱼 say 拜拜啦！接下来我们要喂咸酥鸡，他在看你哟。喂，到底谁会这样走路啦？Oh, you missed. Oh, you missed again. 然后我意外发现咸酥鸡听得懂人话。还有第二条吗？有啊。够了，你已经吃够多了。这只肥尾手工乳牛，它从来都不吃我夹过去给它的东西，所以我都要放好在它的窝里面。没错，所以今天它也不吃，我已经把它放到窝里了。过了一天，我们再试一次。究竟乳牛会不会吃呢？它吃。够了吧？